米各位啊，欢迎收看铁牛跟婷婷的频道啊，又来到了我们的说走就走的旅行。这次来台中有几个小小的愿望要达成，第一个就是婷婷的美赞咖啡。因为婷婷讲了很久，好像从大概七月多吗？还是六月多？好像就讲了一个月了。对，我想说啊，来台中就吃个炸鸡啊，来个拉面蜜月啊，然后再来一个去找一下小杰啊，这样好不好？好。那想吃拉面吗？对啊，先晚餐吃拉面，先去饭店放东西。好。小姐，请问一个人吗？他是左手。对，是第一次来这边吗？对，第一次。那在这边，还是要稍微夸奖你一下。我觉得你订房间真的很厉害。我想跟大家说，我们说走就走的旅行有一个特点，就是饭店给我选，所以我想要住遍台湾我想住的饭店。我刚一进来，我看到这些艺术图，我就觉得很喜欢呢，这很棒哎。然后你看，你看这个，这样说，我们可以选一个吗？这样的，要近一点的，眼睛闭，然后扫。吃我豆腐。不好意思打扰了。嘿，太夸张了，这里好大哦！我跟各位讲，它浴室是从那个门口一路进到这边来，你看这么大啊！这边还有洗手台。欸，太扯了！欸，分离式的，欸，这不是你要的吗？对，我超喜欢洗手的。我天啊！然后我刚刚还发现一件事情，老婆，这里有小森林最爱吃的水果三冠王。欸，真的耶！森林最爱吃的三种，异果、苹果跟香蕉。对，他最爱的。给各位看一下台中市的夜景，在哪一栋？在哪一栋？台中市的朋友，在哪一栋？嗯，在哪一栋？我在哪里？嗯。那哪一栋？好，那哪一栋？哎，那是可以看电影啊。畜生不要吵！今天来这边还有个目的，嘿嘿嘿嘿，我跟婷婷特别来台中，要来看子弹列车啦。你在干嘛？在洗头。洗什么？可以拍吗？可以啊。哦，好大！好大，真的很大哎！哇，它是两个，这跟绝命律师一样啊！对啊，哎，这种浴缸是比较厉害，它整个放地上哎，老婆，它是整个放在地上的，然后全部都是竹帘。哎，不会吧？干湿分离，这边是洗澡大便的吗？哦 ，OK， 这是大便的，这是淋浴的吧？哎，真的哎，什么状态才可以把房子变成这样子？有钱。你就很幸福啊。嗯，对。那准备好，我们去吃东西。嗯，查一下。好 ，OK。因为这个是婷婷想要吃吃的，它这个叫做什么？月尊拉面，金城店，台中必吃拉面。要看这一集的，去看我们拉面蜜月。然后吃完的话，如果来得及，我们就子弹列车。来台中看电影。对，如果来不及没有关系，我们就去那个。大圆百或者是星光三月乱逛乱走，知道吧？反正这个系列就是随意。对，明天才是我们真正的大众的美赞咖啡，有种你就给我买回去，我一定会啊！买到我受不了。你说你一定会，那如果没有看到自己喜欢的，还是要硬买。如果没有看到的话，你就给我硬买，我要你硬买。美赞但是怎么会没有喜欢的？不是软买，是硬买。一定会买到，你放心。好，我们等车。哎，好可爱，可爱哦！天哪！是看看他的黄岛牡蛎，哈哈哈！烤这个了。好，那第二天的行程是婷婷最开心的行程，期待整个暑假。对，可以这么说。今天还特别全身粉红色哦。啊，我今天还特别穿。发生什么事？听说那边很好逛，大哥。他说这边如果逛热的话，可以进成品休息一下，吹吹冷气。然后下午我们还有跟小杰、跟健保约约，还有胡子约约吃个饭。我们先来逛一下。哎哎哎！
是咖啡吗 ？Kohi， 我当然买这个。前几天逛完有零钱，我一定会买。你在大声什么啦？跳过去了。好好，对，拍照，我帮你拍照。很多人在逛啊，欸，跟上次的商品又有那么一点点不一样。这个是什么？领巾啊。哦，领巾。那，啊，这个呢？我就是在找那种擦手巾，欸，哎，欸，商品。哈哈哈！玩的不行吧？好像太小了。你看，不敢买了，还说要买爆，也不敢买爆我了，因为婷婷的个性就是不太敢消费。哎，欸，不了解我。要么消费很高档，打三折。我有了，这个我。这个没有，你买那么多干嘛？你就一个人一个皮肤而已，怎么会买那么多？哎，我就爱好者美，这个我也有。哎，你的耳环是也是？对啊，看你发现了小巧思。看一下耳环在这边，全身上下都有了，就差妹妹还没有。哦，卫生棉哎。对啊，那我要开始了。好，开始好，我一直没有阻止过你。哎，有盘子哎，哎，这是旧版的，这是你喜欢的。这个也是我喜欢的，你看。这两个都是，不过舍不得用哎。用了啦，买回家就是要用。这个可以给盛平放那个，哎，这个很好看哎。你要买三个吗？它是不是一套啊？售价三路。哦，对，那就买一个。好，请继续你的选购。开心啊！美颜拍贴机要进来了，来，请借过。好挤哦！我怀孕都不嫌挤，现在嫌挤。好挤！上次是怀孕的时候拍。好 ，OK， 可以了。我不要这一个，他可以选吗？不，你一直在确认了，我确认了。哎，他一开始可以选版型哦，选好了。OK 吧。OK 啊，可是我想要有没有别的版？问一下。哦，这样子好。这个好，选一样好。哎，出来了，我这里也有两张。哎，我拿反了，你要放家里吗？好啊，我上次拍的有放在化妆台上。这有满足了吗？嗯，舒服了哈。舒服了。不会再找我拍贴了吧？你不想跟我拍贴？啊，讲这个我就知道。哦，对面是咖啡厅。对啊。我看一下。上次没有这个。这是新的生乳酪蛋糕，有在进化。上次这个好吃的这个 OK， 鸡蛋糕6份120。过两天我要吃饭，所以我先不吃甜食了，我要去喝《咒术回战》，我去投币60块。Best of friend。那个 YouTuber 啊，欸，是，你好，你是铁牛是吗？欸，是，可不可以跟你一起拍照啊？欸，可以可以。好，谢谢。好酷哦，欸，你们超好笑的啦。谢谢，谢谢老板。认出来，你们超好笑的啦。我们对。现在就是刚刚发生了一点小小的争执。对，我必须要讲，我很担心婷婷中暑，我担心你中暑。我担心你不行，oh. 所以我希望你听我的指示，到有冷气的地方，然后去找寻下一个要去的点。可是婷婷就一直曝晒在阳光底下这样飘，我说我快不行了。我也在找我们两个可以休息的地方。你为什么不听我的话，进去有冷气的地方，然后打开你的手机，然后再来看？因为我想直接找到目的地啊，我不想就是这边停一下，那边停一下。然后铁牛就生气，我们终于找到春水堂，可以好好坐下来喝杯饮料。他就在那边摔东西，摔东西，他摔账单，摔一下，他说。我不喜欢，我自己这样子。我说怎么了？我不知道我为什么变成这样，不能 focus 你。你不听我的话，然后你又让我 focus 你，这样很不好。我说我很不喜欢我这样的自己，然后婷婷就突然有点难过，说怎么了吗？怎么干嘛？突然对自己生气，关心我你不喜欢这个个性。对，然后我就回答他说，我想我可能爱上你。这个喷笑，我想我可能爱上你了。
好，那这没有关系，现在大家都已经坐着，你也乖了哈。好 ，OK， 很好。这天气情侣很容易吵架，不要在这天气。你乖乖听我的话。这天气的时候找一间厉害的咖啡厅。那来喝一下，这一罐不便宜。我猜60。你猜中了。这么小罐要60块，可是差不多啦，因为外面我们就这种价格，就是买这种开罐式的咖啡，就是日本进口飞过来，因为日本来的，然后又印上咒术回战，所以应该印的咒术回战加了15块嘛，应该是，应该有哦，应该，哇哦，如何？波雷口味，好喝吗？绝品咖啡，我觉得蛮好喝的。那有消消气吗，老公？晚上回去你就知道了。我正在排卵，会有第二排。那晚上回去你什么都不知道，吓到哈、哦。我们等小杰，等健保。杯盘狼藉，假霸。舒服。假霸，假霸，舒服。为什么不拍吃了，然后拍？因为吃的时候我想说要开心吃。回来了，回来小杰，这个是消毒器。它会直接那个，之前是喷酒精，现在有，好，不要动，感觉怎么样？你知道这个很屌，这个之前不是有人要跟你买吗？一，他做的，他做的超级消毒，而且他的目标，他目的就是要让所有员工进来就直接先消毒。哇，这个好棒！哎呀，踩一下。哎，这边有变多吗？有多一些。对，好像只多了一点点。多一点。哇，这两只刚到嘛。蝙蝠车哎，你玩得很凶吗？还是有改它？啊，没有，就是来从盒子里面拿出来就摆着了。你看它碰到纸都没踩。哇。Oh my gosh！ 怎么会有北极？失败哦，这那时候测试机器很粗哦，这是啊，你跟我讲的说出来会有点这种一横一横的，你们的不会，这个是硬石板。God！ 哎，现场哦，我看哦，这是每个人的梦想，一个按钮就可以了吗？好扯哦，我也想玩。停停，哎，两枪你拿过吗？两枪还没，两枪没拿过。哇塞，拿两枪给你，太帅了。蜜飞有拿过哦，我知道蜜飞有来。他们上次拿在榔头去烤肉，用这个插肉吗？对，用这个插肉。好扯哦，不锈钢的，对。重是不是？那个眼罩，哦，那眼罩。这蛮重的，那个你拿要知道多重，10斤304。哎，真的很重。所以那时候蜜飞，我就叫他做一些动作，他做不太出来。一只手很难，不好提。对啊。那时候他怀孕了吗？那时候还没，那时候还没。哦，借吗？哎，它也有点重量，请小杰帮忙拿一下。哎，好酷哦！对，他给我一个态度。哇，很多很多压到这，上次杨倩也压到这。哦，压到那边啊。啊，狙击！要狙击了吗？要狙击了。好吧，那我们把它买下来。哈哈哈哈哈！来这边买刀的。杨聪也是这样，没事没事。不好意思，恭喜你成为第二个玩坏的 YouTuber。去健保2楼，二楼去城堡，的城堡啊，松鼠，来了，先来这间吗？好，欢迎光临，哎，哦，很漂亮哎，哎，二楼弄成这样，哇，哎，世外桃源哎，完全画风不变，哎，对，我看到刚刚健保。OK， 结束了，今天开心吗？开心。谢谢健保小杰，很开心。台北见，就这样子了，不做收尾了。好，拜拜。赶快赶多点，拜拜。拜拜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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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货卡吗？哎，可以哎，拜托啦，买货卡啦。台北比较难开啊。可以啊，我看到我就直接往上开，就很多车子填了，我就直接往上开，压过去。OK。